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36篇9至10節，因為在你那裡有生命的源頭，在你的光中，我們必得見光。願你常施慈愛給認識你的人，常以公義待心裡正直的人。因為在你那裡有生命的源頭，在你的光中，我們必得見光。願你常施慈愛給認識你的人，常以公義待心裡正直的人。神嘅真理將我哋帶到神嘅面前。神係生命嘅源頭，亦都係光嘅源頭。在你裡面毫無黑暗。神同在，使我哋更認識你，經歷你嘅慈愛。有神，我哋嘅生命不一樣；有神，我哋嘅生命被燃亮；有神，我哋嘅心滿足喜樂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禱告，阿門。